纪云堂，你竟敢在大喜之日悬梁！一个乡下长大的村姑，让你代替晶晶嫁给叶王是你的福气。你要是以死相逼威胁我们，别怪我不认你这个妹妹。这是哪儿？姐姐，你可算下来了。要是你有个三长两短，我也不活了呀。晶晶，都这样了，你还在替她着想？别这么说，毕竟姐姐才是永宁侯府失散多年的嫡女，而我只不过是一个被奶娘抱错了的养女。爹娘和哥哥们肯收留我已是不易，我感激都来不及，又怎么能霸占着姐姐的位置呢？你就是太懂事，才会被她一而再再而三的欺负。不过没关系，她马上就要嫁走了，在我们一家人的心里，只有你配做永宁侯府的嫡女。纪云堂算个什么东西？二哥哥，哼，这次要不是你心善，将叶王妃的位置让给她，她这种丑女，怕是一辈子都没资格进皇家的门。丑女？我吗？我本是24世纪顶尖的医学博士，我的实验还没做完，却因一次实验事故意外穿越了，穿成了刚被侯府认回去的窝囊嫡女。大小姐，老奴终于找到您了。您是侯府遗落在外的嫡小姐，侯爷和夫人请您回去团聚。我有家了，爹娘。你既已回来，便带晶晶嫁入叶王府冲喜吧。叶王虽容貌尽毁，还瘫痪在床，可到底是立下汗马战功的战神王爷，能做他的王妃，也是你这乡下丫头的福气。冲喜！你们明明是想让我去陪葬。晶晶，她不感激你也就算了，还以死相逼不肯上花轿，这种粗鄙村妇怎配做我季清风的妹妹？你们两个嘴这么毒，是有尿毒定吗？纪云堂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姐姐，你莫要怪二哥，他也是为了你好。叶王毕竟是皇室贵族，既然是福气，既然是皇室贵胄，你为什么不自己嫁过去，反而哭哭啼啼求我这个村姑代劳？纪云堂，你今天是嫁也得嫁，不嫁也得嫁。你也不想本公子找人把你绑起来塞进花轿吧？让我替嫁可以，但从今往后，我纪云堂和永宁侯府断绝一切关系，我不再是你们纪家女。断绝关系？哈哈，纪云堂，你该不会以为离了侯府你还能活吧？你这丑八怪，知道叶王是何等人物吗？那可是个吃人不吐骨头的恶鬼。滚啊！我不嫁，我死也不嫁！这是第4个逃跑的王妃吧？叶王到底是有多可怕？叶王以前可是俊美如谪仙的人物啊，真是物是人非。等你被吓得屁滚尿流的时候，看你还有没有骨气提断亲。大姐姐，你莫要弃气用事，永宁侯府永远是你的家。你若是哪天在叶王府待不下去，随时都可以回来住。我和哥哥们……够了，季晶晶，别在我面前假惺惺演戏了。你这副嘴脸，我嫌恶心。你享受了15年本该属于我的待遇，让我替你在乡下受苦，整日被你的亲生父母和哥哥们喝来唤去，奴役殴打。如果你真的有那么一丝愧疚，你就应该滚回你那个乡下的家，而不是费尽心机把我找回来帮你替嫁。季晶晶，你记住，用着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迟早都是要还的。大姐姐，都是我不好，我知道你对我占着嫡女的身份心有不满，可我也不是故意的。要不，我还是离开永宁侯府吧。晶晶，你跟这个村仆认什么错？他也配？纪云堂，你被换身份跟晶晶有什么关系？他那时候也才刚刚出生。要我说，这一切不过是你的命数罢了。你天生就没有做永宁侯府小姐的命。你打我！这一巴掌打我们之间恩断义绝。永宁侯府的小姐，谁爱做谁做，我纪云航不屑。
你这个软弱无能的丑八怪，竟然敢打我！二哥哥，我看要不还是算了吧。今天是姐姐出嫁的大喜日子，我们还是不要伤了和气，以免爹娘生气。这贱人今日反常的很，绝不能让她悔婚。只要她进了叶王府，嫡女之位就彻底是我的了。也就是你开口，哼，这次饶他一命。等这个丑八怪3日回门的时候，看我怎么收拾他！真是造了孽，新娘子出嫁，唉，居然一个来送的人都没有。季小姐，你看看现在什么时辰了，误了吉时你承担得起吗？一个乡下找回来的私生女，还是个毁了容的丑八怪。若非皇兄瘫在床上，岂能轮得到她来做叶王妃？果然，原主的死，并不只是因为上吊，而是这身体里面被人下了致命的毒。这些黑斑全是毒素堆积导致，毒素已侵入肺腑，要是再不解毒，我今晚真得给那个叶王陪葬。要是我的随身空间也能一起穿来的话就好了。太好了，老天竟然把我的金手指也一并送来了。这下我可以不用死了。舒服多了。叶王府已到，王妃该下轿了。红绸没贴，还这么阴森。唉，这府里不像娶新娘的，季家小姐遭老罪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祝叶王与王妃长长久久，幸福美满。八王爷，请。让本王代替三哥跟这种厉鬼拜堂，真是晦气。你干什么？还没拜堂？不用拜堂了，直接入洞房吧。行啊，下贱村姑，竟敢上赶着送死！来人，带他去惊鸿院见我三哥。是，王妃，这就是叶王殿下的惊鸿院了。进了屋，不论看见什么，都别出来，您请吧。哎，我又没想跑，上什么锁啊？8月的天，这屋里怎么冷得跟冰窖一样？人呢？这就是我的夫君。叶王殿下，这伤，我上辈子接手了那么多病患，也没见过这么惨烈的伤。叶王殿下，你能听见我说话吗？伤口溃烂还要泡冰水，真是个狠人。难怪季晶晶对这门婚事避如蛇蝎，死都不愿意嫁了。冒犯了。怎么这么轻？他到底被折磨了多久？这哪里是床？这分明像是停尸房的冷柜。这些阳奉阴违的下人，居然敢拿这种东西糊弄主子！这么久没动静，那丑八怪定是被三哥那副鬼样子吓死了。开锁，进去把人抬走吧。三哥，这已经是第5个了，
你也别怪八弟狠心。来人，给本王妃把门打开！他竟然还没死！立刻开门！再敢装聋醉哑，本王妃废了你们！不好，这女人疯了，三哥有危险！这村姑竟脱了喜服，三哥都快死了，他还如此。你对我三哥做了什么？本王妃还没那么饥不择食，你三哥那个样子，是个人都下不了手吧？你纪云堂，你想干嘛？你要是想弑夫，本王定将你碎尸万段！陈王殿下，你最好立刻派人送一张新床过来，否则怎样？本王妃进了婚房后心情很不爽，这一不爽就想拿斧头把你们那破冰床砸个稀巴烂。放肆！那千年寒冰石床是丽妃娘娘费尽心力从北极寻来的，太医说了，三哥身中火毒，必须睡冰床驱毒。你要是敢动他，本王现在就杀了你！放你娘的屁！哪个庸医说的这种鬼话？你现在把他找来，看我不打死他！叶王现在是身体亏损，不是烧伤。你让一个虚弱到极点的正常人，天天睡在冰窟里，你是想救他，还是想让他断子绝孙？陈王，你到底是他的亲兄弟，还是他的仇人？你竟敢这么对本王说话！我知道了，说到底，你就是怕三哥身体废了，你怀不上皇家的骨肉，会断送自己的荣华富贵，这才让我们换掉冰床。你真是无耻至极！懒得和你说，你不给我找斧头，我自己来。纪云堂，本王不打女人，你别逼我动手。太医圣手都说我三哥要睡寒冰石床驱火毒，你一个没见识的村姑懂什么？难道丽妃娘娘还会害她的亲儿子不成？丽妃曹婉儿，兵部尚书之女，她想在宫中立足。她是真的不懂医术，被太医糊弄了，还是另有隐情？我是叶王府三叔六聘明媒正娶的王妃，难道我会害我的夫君，让自己以后守活寡吗？既然我已经嫁了过来，那这叶王府里以后就是我纪云堂说了算。王爷活着一天，本王妃就是这府里的主子，我做什么还轮不到你这个外人来智慧。陈王殿下要是那么喜欢这张寒冰石床，那明日本王妃会让人将床原封不动地送到陈王府，到时候请殿下亲自睡在上面，也好体会体会你三哥这3年到底过的什么日子。纪云堂，你放肆！目无尊长，以下犯上。你才是真的放肆！这女人真的是乡下长大的村姑，这一身的肃杀之气，竟像极了之前上阵杀敌的三哥。纪云堂，你竟敢推本王！你这无礼的村姑！他的情况太不乐观了，还是先去空间吧。怎么会伤得这么重？那群人竟然这样折磨一位战神，简直丧尽天良！叶王殿下，我在帮你，很快就不疼了。谁在说话？我是在做梦吗？龙跃军将士听令，人在城在，哪怕战至最后一人，也绝不准蛮夷踏入东辰国土半步。我要死了吗？你别怕，我帮你。这声音为何如此真实？有我在，你不会死。这不是梦，是真的有人在说话。谁会在这时候救我？
放轻松，不要紧张，我是你的王妃，我不会害你。王妃，本王竟然又娶妻了！怪我，他是怪我！恶心的脏东西，怎么还不去死？我要退婚，我死也不嫁！我知道你现在很痛，忍一忍，药效很快就上来了。以前那些女人只会骂我是丑鬼废物，只有她看见我这副样子竟然不哭不闹。你到底是谁？听话，不要乱动。这种感觉真好。叶王殿下，好好睡一觉吧，醒来就没事了。天应该亮了，得打点灵泉水给他擦身。我可是他明媒正娶的妻，擦个身怎么了？这些狗胆包天的人，居然还没把床送来。王妃，王爷驱火毒的时间到了，你这是要抱着王爷去哪儿啊？王爷以后都不用再驱火毒，这种冷水澡也不必洗了。去准备个干净通风的房间，我们现在就搬。哼，搬家这可由不得王妃说了算。太医吩咐过，王爷若不泡冰水，身体出了差错，小人可担待不起。王妃识相的，就把王爷放回石床上，否则别怪小的不讲情面。我要是不放呢？得罪了！这府里的下人居然敢直接对主子动手，真是反了天了！吃我一击！区绣花针也想伤你臣也！别想伤我！这叫声东击西。若是本王妃怀里没有抱着你家王爷，这把刀刺的就是你的心窝。忘了告诉你，匕首上有剧毒，这世上除了本王妃，没人有解药。你要是不想死太快，就赶紧滚。这次是我手下留情，你给我等着！陈虎可是能手撕老虎的恶霸啊，这新王妃居然把他打跑了。你们两个，给我滚出来！立刻去把叶王府里最好的房间收拾出来，所有家具、被褥、衣物全部换成新的，物品用具要最好的。这1刻钟内若是办不好，地上那毒匕首下一秒会出现在哪儿，可就不一定了。王妃饶命！实在是王府里最好的雅韵轩，目前被柳小姐住了。柳小姐？这王府什么时候多出个柳小姐了？柳小姐叫柳林裳，是管家许嬷嬷的亲闺女。许嬷嬷曾救过王爷的命，如今府里的管家权都在许嬷嬷手里，大家都听她的。救命恩人的女儿，霸占王府，做起了女主人。桃枝，你先去收拾一间干净的屋子出来，让王爷休息。乔叶，你去厨房煮一些易消化的蔬菜粥，记得把菜切碎。一会儿本王妃要亲自服侍王爷用膳。是，王妃。以后王爷盖的被子和褥子，每日都要拿出去晒，窗户也要每日打开通风，明白了吗？怎么，你不愿？王妃，奴婢是柳小姐的丫鬟，不能来伺候王爷。柳小姐，柳林堂在叶王府的权力竟然比本王妃还大，不能来伺候，却出现在王爷院中，怕是那柳林裳派来监视我们的。本王妃还没死呢，这群狗奴才就想鸠占鹊巢。起来带路，本王妃现在就去会会那位柳小姐。柳林长在哪儿？
大胆！你是什么人？竟敢擅闯柳小姐的院子，还不快滚出去！打断了我们小姐的雅兴，你担待得起？你这嘴这么臭，竟然不扛揍？本王妃还没用力呢。你就是那个充气的丑八怪，叶王的新王妃。我当是什么大人物，原来就是贺哥哥新娶的第5房媳妇儿。啧，这副尊容，难怪只能嫁给将死之人。你要干什么？你个丑女，你敢打我！我非撕烂你的嘴不可！给脸不要脸！姑奶奶是王妃，这夜王府的主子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本王妃就算今日把你发卖了，看谁敢说一个不字！王府供你吃穿，你还真把自己当成主子了？一个嬷嬷生的女儿，竟然也敢在夜王府里拿着鸡毛当令箭！你大胆，放开我！碧池，快来救我！我要上去，被揍的不就是我了吗？想去通风报信，本王妃行得正，坐得直，谁来我都不怕。你干什么？那是我的东西！你个乡下来的丑八怪，快还给我！如果本王妃没看错，这是皇上赏给叶王妃的御赐之物。你一个下人，若不是偷来的，怕是8辈子也买不起。你说，若是本王妃抓你去报官，你会是什么下场？谁敢在王府闹事？娘亲救我！这个贱人不仅抢我首饰，还想要我的命啊！你是琳琅？娘亲，你不认识女儿了吗？都是纪云堂把我打成了这样，娘亲你一定要给我报仇啊！来人，本嬷嬷今天要好好教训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贱蹄子！你这个八婆真是好大的口气，吃王府的住王府的，现在还要打主子，是不是下水道的黑暗造就你不知礼数的浅薄？还不快上，把他给本嬷嬷往死里打！哎呀，这女的力气怎么这么大？得去武器库拿个趁手的工具。谁敢再上前一步，格杀勿论！他从哪里掏出来的大刀？你们想打是吧？和我的39米大刀说去吧！王妃，我们错了，我们错了！别过来！别走！快拦住这个疯子！叶王妃，我可是王爷的救命恩人，你敢杀我？救命恩人，你就算对他有天大的恩情，这10多年的照顾，连带你女儿的吃穿用度，王爷也该还清。本王妃就这么一条命，没人在乎，也没人心疼。既然嫁过来跟王爷绑在了一起，谁要是想杀我，那我就只能先把他们杀了。你们要是不怕死，那就来试试好了，看看是你们的脑壳硬，还是我手里的大刀硬。这哪是生性懦弱的村姑，这分明是杀人不眨眼的女魔头！那帮打听消息的废物竟然说她胆小如鼠！叶王殿下宅心仁厚，愿意赡养奴婢和女儿，这跟王妃你没有任何关系吧？错，以前没关系，现在有了。现在养你们用的是我们夫妻共同财产。叶王府里的东西，有王爷的一半，就有我纪云堂的一半。你说我有没有资格教训你？下人就要有下人的样子。限你们1天之内从雅云轩搬出去，要是明日还没走，本王妃的大刀可就不长眼了。这个疯婆娘！哦，对了，这院子是王府的，东西你们一样都不许拿走。皇上赏了本王妃什么，我回头会一一查账，要是缺了什么，你们最好赶快补上，免得我不讲情面。
娘亲，现在怎么办？难道真的让我从这里搬出去吗？这雅云轩里的一切，可都是我这些年精心搜罗布置出来的。我在这里住了这么久，我不甘心将他拱手让给那个贱人。哼，琳琅，休要胡闹了。可是你没看见这个贱人都已经给我们下马威了吗？他今天是故意在我们面前杀鸡儆猴呢。这个时候若是跟纪云堂对着干，容易留下画饼，让别人误以为我们叶王宫的下人真的目中无人，虐待叶王爷。君子报仇，10年不晚，就让他再嚣张一段时间，等他死了之后，娘亲再给你换更大更好的新院子。我们现在交出去的东西，迟早要回到我们手里。娘，我听你的。这具身体还是弱爆了，才扛了一会儿刀，竟然就觉得乏力。看来我还是得好好锻炼，争取早日达到前世的体能水平。不求一拳打死一头熊，打死一只牛总该不在话下吧？谁？陈虎，怎么早上没把你打服，你还想再跟我练练？求王妃娘娘救命！求王妃娘娘救命！之前是小人有眼不识泰山，冒犯了王妃，还请王妃赎罪。是因为那匕首吧？止不住，这血根本止不住！你是中了什么奇毒啊？你是这里最有名的大夫，怎么会治不好？壮士，此毒怕是只有下药之人有办法，否则你就是请来了神仙也难医。这只能延缓你流血的速度，再没有解药，你恐怕会成为东陈国第一个因血流流干而死的年轻人。请王妃娘娘将解药给小人吧，以后小人在王府里绝对对王妃娘娘言听计从，马首是瞻，绝不敢有二心。你当真愿意为我所用？这叶王府里处处是坑，陈虎虽然人虎了点儿，但武功不弱，若能收服，倒是把好刀。愿意愿意，只要王妃能救命，你让小人干什么我就干什么。这解药每半个月找本王妃领一次，吃够半年方能根除。谢王妃。这段时间你要寸步不离守在西院，保护王爷和本王妃的安全。我若出事，你的命也就到头了。是。血止住了，竟然真的止住了，神了！属下陈虎定当誓死保护王爷与王妃。有了陈虎这个明面上的帮手，接下来有些账该好好算算。陈虎，本王妃现在就有一件事情要让你去做。王妃，请吩咐。金宏院里王爷住的那张寒冰石床，你现在就去把它拆了，原封不动地送到陈王府，亲自交到洛思年的手上。再替本王妃带给他一句话，就说这张床造价不菲，既然陈王殿下那么喜欢，那本王妃就做主送给他了。让他务必每天晚上都睡在上面，才不枉费本王妃对他的一片期待。洛思年表面替洛君和治病，实则利用寒冰床损害洛君和的身体，这笔账不还，我就不信计。是，王妃娘娘，属下这就去给陈王爷送床。这石头可有1000斤重，你自己能行吗？要不要我帮你？好家伙，本王妃这是捡到了个什么样的宝贝？这简直是人形起重机啊！王妃，那属下就去给陈王殿下送床了。等等，记得一路上走慢点，动作要轻。床上那些脏东西不必清理。另外，必要的时候，你可以跟洛思年要一点运输费。运输费？就是赏银。他那么好面子的一个人，想必不至于吝啬这点辛苦钱。谢王妃，属下记住了。忙活了半天，总算回来了。是他吗？本王的那位
冲洗小王妃。这次醒来，感觉到的不再是冰冷，是因为他吗？难道昨晚那些并不是本王临死前的梦境？王爷，你醒了吗？你到底是谁？我是你昨日刚过门的王妃，我叫纪云堂。你是永宁侯府的小姐？正是，不过我是他们遗落在外面的血脉，从出生起就被人换了身份，养在乡下的村庄里，从未做过一天的侯府小姐。这次皇上赐婚的对象本该是我的妹妹纪晶晶，她嫌你重病不肯嫁，永宁侯府才将我找回来替嫁。不过王爷放心，出嫁前我就已经跟永宁侯府断绝了关系，从此之后世上再无永宁侯府的小姐，有的只是叶王妃纪云堂。嫁给本王这个废人，委屈你了。我不。等本王死后，本王会留给你一纸和离书，到那时，无论是重新嫁人还是另立门户，你都可以重新选择你想要的生活。骆君鹤，看着我的眼睛，只要有我在，你就绝对不会死，更不会成为废人。这么好看的一双眼睛，竟然看不见了。王爷，我能冒昧问一下，你的眼睛是怎么回事吗？说不定我有办法可以治好。多谢纪姑娘，不过不用麻烦了。本王这双眼，天下神医都说已经无救。本王已是将死之人，你能让本王死前有一份体面，已经感激不尽。剩下的，听天由命吧。本王不想再奢求什么了。听天由命？王爷，我纪云堂从来不信命，这种虚伪的词我不喜欢。我更喜欢风水轮流转，往死里转。虽然我不知道你经历了什么，但害你的人还没死，你的血海深仇还没报，你就这么甘心闭眼？大丈夫生亦何难，死亦无所惧。现在有人能救你，你还留着一口气，为什么不敢试一下？难道结果还会比现在更糟吗？实话告诉你，永宁侯府把我嫁过来，不仅仅是冲喜，他们是要我为你陪葬。你说什么？他们竟敢！我好不容易逃离了虐待我的养父母，摆脱了那群不要脸的家人，我的人生才刚开始，我不想死，所以为了我的命，我也绝不会放弃你。不管你愿不愿意配合，我都会用我毕生的医术治你。姑娘，你要是不听话，我就用绳子把你绑起来，每天给你扎针灌药。不听话的病人我见多了，我纪云堂说到做到。这个女人到底是疯子，还是本王的救星？本王受伤3年，受尽至亲冷眼，竟还是第一次有人对本王说不会放弃。我活着只会拖累你，你死了才会拖累我。你活着，本王妃至少还有命在，不是吗？骆君鹤，你是大英雄，死在病榻上算怎么回事？英雄？是啊，本王还有龙月军的20万将士，本王若死了，谁能护他们周全？王妃，王爷的午膳已经做好了，是要现在用膳吗？端进来吧。这就是我吩咐厨房煮的菠菜胡萝卜粥。是，你管这叫粥？这东西拿去喂猪，猪都嫌硌嗓子。王妃息怒，只是王爷的肠胃一向清淡惯了，平时吃什么吐什么。厨房说做成这样才好消化。若是告诉王妃这是柳如良吩咐加了泻药的，我这条小命现在就得交代了。这么大的藕丁，你管这叫好消化？还是觉得本王妃是个不识货的瞎子？端下去给本王妃重做，再做不好，本王妃亲自过去指导他们。是。虎落平阳被犬欺，这府中下人早就没把本王当主子。纪云堂，你竟愿意为了本王的一碗粥去得罪那些恶仆？本王是积了多少福，才能遇到你？自己动手，丰衣足食。指望那群吃里扒外的奴才，怕是要饿死在这王府里。
夜王殿下，饿了吧？我给你煮了点吃的。这小米南瓜粥还有些烫，咱们先吃点水蒸蛋垫垫胃。啊，好吃吗？这是姑娘你做的？这是水蒸蛋，可以补充人体所需的蛋白质。这里面我加了盐、香油和葱花，所以味道不会太寡淡。你可以多吃一点。谢谢姑娘，很好吃。王爷，您怎么了？可是方才的闪食不合胃口，或是身体哪里又觉得不适？无事，你先暂且出去片刻。原来是这样，我懂了。王爷不必如此拘谨。难不成你……王爷，你的全身上下我都已经看过，也摸过了，你大可不必不好意思。季姑娘，男女有别，你在我眼中只分病患与康健，并无男女之别。更何况我还是您的王妃。行了，你要是觉得我在场尴尬，那我出去就是了。王妃娘娘，王爷的菠菜胡萝卜粥重新做好了，奴婢想着您也没用膳，让厨房也给您备了一份。哟，这不是会做饭啊？本王妃还真当他们是一群脑干缺失的听不懂人话呢。王妃说笑了，以后您就是这王府的主子，谁敢不听您的话？这饭菜居然没给我下毒，真是稀奇，没滋没味，还不如我自己做的。既然你们有心负责本王妃的饮食，那我就说说我的喜好。本王妃口味重喜辣，但对花生和豆类食物过敏，做饭的时候不许加这些东西，明白了吗？是王妃，奴婢记住了。行了，忙去吧。王妃留步，求王妃收留我们奴婢二人，我们愿意贴身服侍王爷和王妃，求王妃给奴婢二人一个机会。这两个丫头以前是许嬷嬷安排去巴结柳莹然的，现在柳莹然废了，他们这是想把我当成避风港。不过每日有他们送菜，给我的空间打掩护也好。你们这种两面三刀的人，我本是不敢用的。王妃，不过本王妃身边确实缺两个打杂的，你们想留下可以。多谢王妃，奴婢一定肝脑涂地报答王妃。先别急着谢，王爷习惯了我亲自伺候，以后每日的饮食你们只需送到我屋门口，不准私自踏入卧房一步，明白吗？是，奴婢们明白，绝对不敢冲撞了王爷。府内的人搞定了，算算时辰，陈虎也该去对付府外的人了。这什么？看着真瘆人。王妃说要等陈王回来亲手交给他，那我就守在这里，看他什么时候现身。陈王殿下，请留步！大胆！何人敢拦陈王车驾？属下乃是叶王府家奴陈虎，今日奉我家王妃娘娘之命，特来给陈王殿下送那张寒冰石床。王妃说了，此床珍贵，唯有殿下这般身价才配享用，请殿下笑纳。纪云堂，你真是胆大包天！本王原以为那村妇只是一时气急，是没那个胆挑衅本王的，真是低估了他的无耻。本王府里难道缺这张破床吗？三哥身中火毒，离了这寒冰床，他以后睡什么？纪云堂这是要害死他吗？陈王殿下尽管放心，我家王妃早有安排，她已经给叶王殿下换了干爽舒适的新房间，铺上了厚褥子。王妃说了，那新床每天都干干爽爽的，保证叶王殿下睡得比这冷冰冰的石头块舒服100倍。他简直是在胡闹！赶紧把这床拉回去！哎呀，瞧属下这记性，差点把王妃交代的正事给忘了。他还想干什么？王妃让属下转告殿下，这张床造价不菲，最重要的是我家王爷贴身睡了3年，上面可留下了不少特有的痕迹。殿下与我家王爷手足情深，叶王殿下睡的，相信您自然也睡的。王妃说她非常期待您的使用感受。疯了，纪云堂真是疯了！他真以为当了王妃就能在叶王府只手遮天了吗？本王的事轮不到他来指手画脚。嘿嘿，您别急啊，殿下。
运送这1000斤重的石头床实在不易，这牛车还是去外面租来的。您看这运输费和人工费，您向来宅心仁厚体恤下属，总不会让属下自掏腰包贴补这笔钱吧？本王真想一刀劈了你这奴才！别介，这大街上人多眼杂，您若是赖账，怕是明儿个陈王抠门白占晚辈便宜的消息就会传遍京城。奴才也是为了您的名声着想。您看，苏木，去给他取100两银子，让他立刻带着这畜生滚蛋。是。哎呦，疼！真的不是做梦。100两，我在叶王府干1个月才2两啊！听王妃的话，真是能发大财。多谢陈王殿下赏赐，殿下果然是大富大贵，慷慨仁慈。今日之事，本王记住了。你们几个还不快过来，将这张床抬到院里去，放在这里成何体统？是。哎呀，这床看着不大，怎么沉得离谱？不行啊，实在抬不动，怕是有上千斤重。啧啧，你们这么多人，竟还搬不动这张石床，让我来。诸位，这床搬不动，可别勉强。货已送到，我就先走一步了。我的天，这人力气也太大了，上千斤的石床说搬就搬，真是神人。咱们一群人都束手无策，他居然轻轻松松搬起来了。这不是寒冰石床吗？怎能血腥气如此之重？叶王就算落得残财，也不该睡在这样床上。这要是传出去，全天下的老百姓都会寒心。都住手，不要再动这张石床。殿下，你有事就说，没事就出去，别吞吞吐吐的站在这里，碍本王的眼。您快去前院看一下叶王妃派人送来的那张寒冰石床吧。那石头有什么好看的？本王早就看过了。殿下看了便知，那冰床简直不是给人睡的。哼，本王倒要看看究竟是什么样的床榻能被你们说得如此玄幻。什么味道？府里的家丁是怎么当差的，竟让前院这般腥臭难闻？回殿下，这味道正是从那张寒冰石船上散发出来的。3年前这张床送去叶王府时，都还是澄澈的，为什么现在会变成这种颜色？苏木，你说这几年叶王府的下人们从来都没有帮三哥清理过吗？看这血迹，恐怕不仅是没清理过，叶王殿下怕是一直就睡在这里。本王常去叶王府走动，那些下人皆与我相熟，怎会让三哥每天睡在这种地方？陈王殿下，不可！那上面还有未干的血迹，莫要脏了您的身子！让开！殿下，三哥那病弱残破之躯都能睡的，本王又如何睡不得？纪云堂，原来你当时在门口发火是因为看到了这些，而我在那房门外站了3年，却一次都没进去过。叶王殿下刚吃了药睡下，这会儿实在不便打扰，您还是请回吧。那我改日再来。殿下，王爷正在泡冰水澡攻火毒，身上没穿衣服，您这会儿进去怕是会惊扰了王爷。那好吧，三哥，今儿京城里可热闹了，那酒楼新出的菜色真是不错，等你好了，咱们兄弟定要喝个痛快。好，每次见面，许嬷嬷都对我百般阻拦，三哥也从未提过半句这些下人的恶行。这些阿杂事，三哥竟忍了3年。殿下，你快起来，这寒气会伤了您的内脏。苏母，我有内力护体，都觉得寒气逼人。三哥那副身子日日夜夜躺在上面，该有多冷啊！殿下，苏木，立刻去给本王准备热水，本王要沐浴。殿下，您受了寒气，还是先喝碗姜汤暖暖身子吧。本王没时间喝汤，沐浴之后随本王进宫。这般仓促进宫，殿下可是要去？
本王要去找丽妃问个清楚。脸虽然毁了，但五官和我前世长得一模一样，只要解毒，这张脸定能好起来。虽然这卖相难看了点儿，但药效绝对是顶级的。王妃，王妃，属下回来了，事儿办得漂亮极了。你是什么人？怎么在叶王妃的院子里？叶王妃去哪儿了？来人啊，有刺客！叫唤什么？事情办得怎么样？可还顺利？你是王妃？不然呢？整个叶王府除了我，谁还敢这么躺着？王妃，属下知道您在府里受委屈了，可您再生气也不能这么作践自己啊！我怎么作践自己了？您干嘛把粪便涂在脸上？这味道也太冲了！话说这么难听干嘛？我是在美容养颜。难道是我太落后了？不对，王妃定是因替嫁受了委屈，又没银子买胭脂，这才疯魔了。王妃，属下刚刚从陈王殿下那里得了100两银票，要不你还是拿去买点胭脂水粉用吧。属下听说佩月阁的胭脂水粉是帝都最好的，王妃若是喜欢，就去买几样回来，总比用这个好。不用了，既然是陈王殿下给你的，你就留着吧。本王妃想要银子，会自己动手。可是，王妃你……没有可是，本王妃再不受宠，那也是叶王府的主子，区100两银子，还不至于拿下人的。陈虎，本王妃现在就有件事吩咐你去做。看见茶杯下面的那张纸了吗？你把它拿过来。这纸怎么如此白净？王妃，这些图案是什么？模样好生奇怪，属下从未见过。这是我画的健身器材，分别是单双杠、5步桩、水平梯，以及一个40斤重的杠铃杆。啊！你去城中找木匠，看看他们能不能做出来，最好是越快越好。这具身体实在太弱了，如今处境凶险，我必须尽早开始负重训练，恢复前世的体能水平。好的，王妃，属下这就去城里找木匠。看来有些人已经憋不住要放坏招了。陈虎，你这是要去哪儿啊？今天后院的柴砍了吗？马喂了吗？马我已经喂了，昨天砍柴也够烧几天。我现在有点急事要出门一趟，你要是急着用柴，等我回来再砍一些。大胆奴才，你竟敢用大不敬的语气和我娘亲说话，还不立刻跪下磕头赔罪！我实话实说而已。你我同为叶王府的下人，你该不会以为别人叫你一声柳小姐，你就比我的身份高贵了吧？整天仗着王爷对许嬷嬷的一点旧情就耀武扬威，早上王妃那一顿揍真是打得太痛快了。娘亲，你瞧瞧，这个狗奴才他欺负我，娘为女儿出气啊！陈虎，听说你今日得了100两银子，那你欠本嬷嬷500两银子，现在是不是可以还钱了？这银票刚到手还没捂热，许嬷嬷是怎么知道的？难道这府里到处都是她的眼线？哼，这银子是陈王殿下给我的，凭什么你嘴一张我就要给你？有本事你也扛上1000斤重的床去转！放肆！你别忘了，是谁天天供你吃住养着你的？你要是不把钱给我，就别想出这个大门。当然是叶王殿下了，难不成还是你供他吃住养着他吗？他是什么时候在那里的？刚才那些话，他到底听见了多少？王妃，你怎么来了？院子里待久了，想爬到树上看看风景，谁知道先看到一群煞风景。这里野狗太多，王妃还是快回西院吧，以免他们不分青红皂白咬到你。巧了吗？这不是，本王妃生平最喜欢的就是打狗了。若是真有不长眼的狗咬了我，那我不仅要咬回去，还要多咬几口，把它们身上的肉一片片撕碎，再踩成稀鼻烂。陈虎，本王妃不是让你出去办事吗？你怎么还没走？回王妃的话，许嬷嬷带人拦着我，让我把100两银子给她抵债，我不给她就不让我出这个门。竟然还有这事！哦，对了，本王妃刚刚好像听见
许嬷嬷说是她养着你，供你吃出的，对吧？没错，王妃。属下虽然在叶王府里吃的多，但干的活也是别人的5、6倍。王府的活也基本都是属下一个人在干。继续说。属下5年没拿过月银了，许嬷嬷私扣月银不说，还让我交火合费，说我已经欠了她500两银子。属下再怎么没本事，也是王爷的人，在王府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。许嬷嬷这简直是吃人不吐骨头！陈虎，你胡说八道！你每个月2两的月礼我如实给你发了的，王府的账本上也都有记录。我是个什么样的人，王府的下人们都是有目共睹的，你少在这里血口喷人！你说你给陈虎发了月银，那就把账本拿出来看看吧。到时候你们谁说了谎话，就都一目了然了。这账本都是我为了屏障随手找人乱做的，万一真被这小贱人看出点什么……你们一个个的是耳朵塞驴毛了吗？没听见王妃说要看账本吗？许嬷嬷迟迟不愿意把账本拿来，是因为账本有问题吗？怎么可能？王府的账本都是老奴亲自监督人做的，断然不会出问题。像她一个乡下长大的村姑，字不识几个，应该看不懂账本。王妃在此前院稍等片刻，老奴这就去给你拿账本来。走这么慢，你是没吃饭吗？王妃，看你胖得跟个球一样，也不像是没吃饱的样子。下次再让本王妃等这么久，你就直接躺地上给我滚过来。纪云堂，你且休争着，等哪天你再到了我手里，看我不把你剥皮抽筋。王爷购买床铺花费50两，王爷用冰块1年消费3000两。本王妃没记错的话，王爷的床你们从未清洗。我如今让他住西院旧床，又怎会有买床花50两的开销？这还有，冰窖是宫里才有的东西，这冰块也是从宫里送出来的吧？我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丽妃娘娘派人送来的。许嬷嬷，要不我们去丽妃娘娘面前当面问问，看看她有没有收她亲儿子用冰块的银子。老奴给王爷买的床，在你还没嫁进王府之前睡烂了，这便遵丽妃娘娘之意，让王爷睡寒冰石床了。那冰块呢？宫里冰块稀有，丽妃娘娘虽是王爷母妃，但王爷早就独立开府，总不可能一直靠娘娘用贴银子养着。老奴想着这事儿传出去有损王爷名声，这才私自做主给了内务府3000两。丽妃娘娘是不知情的。好一个体贴的管家。那这条呢？丫鬟杜鹃每月月银2两，从去年10月起突然变成了10两，1年领了60两，这是怎么算的？什么？杜鹃2年前不是都已经死了吗？怎么还在领月银？就是啊，她一个3等丫鬟，月银居然比1等丫鬟的4两还要高。许嬷嬷一个月才领5两吧？她怎么可能允许别人领的比她还多？你们再敢胡说，我拔了你们的舌头！王妃，那属下的呢？账本上怎么记的？杂役陈虎1个月3两月银，去年年奖金赏赐5两。什么？老子连月银的面都没见过，还多出5两奖金？这账房编也不编个像样的理由？陈虎，你说你没拿就没拿吗？你怎么证明你没拿过这笔银子？你刚刚说陈虎是2两银子1个月，账本上却又记得3两，那多出的1两银子是怎么一回事呢？老奴看陈虎吃苦耐劳，干活迷落，就给他多涨了1两银子的月银。说谎！许嬷嬷，你真当自己天下第一聪明，别人都比不上你了是吗？你这4柱结账法，只有旧管没有新收，更没有开除。你不会以为最后账上的数字对上了，这本账就做好了吧？她不是乡下长大的村姑吗？她怎么可能懂4柱结账法？王妃，老奴……王府以前没有女主子，但是现在有了。从今以后，王府的管家权就由本王妃一人来负责。许嬷嬷，本王妃不为难你，只要你把这些年的银子补上，发齐下人们的月银，这事就算过去了。王妃，老奴对叶王府忠心耿耿，这些年王爷无论是做什么，都是老奴一人尽心尽力地打理着整个王府。老奴的管家权是王爷当年亲自交到我手上的，就算是收回去，那也是王爷来收，你没有资格这么做。
我娘说的没错，在你没来之前，她把整个叶王府都打理得井井有条。凭什么你一来就要收走她的管家权？纪云堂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，当初皇上赐婚的人根本就不是你，而是永宁侯府真正的千金纪晶晶。你一个乡下长大的私生女，有什么资格进我们叶王府的大门？资格？你又打我！琳琅，娘的琳琅啊！住手！纪云堂，你个贱蹄子，快给我住手！你们还站在这干嘛？还不快把我的宝贝女儿救出来！这王妃也太猛了，刚才那牙都扇飞了，咱们能是她的对手吗？琳琅要是出了什么事，你们的卖身契也别想要了，到时候把你们全卖去当小碗，让你们生不如死！王妃，对不住了，孙子们，吃你爷爷一脚！你们，王妃，你喷的这是什么？怎么有股酒味儿？酒精，刚刚打了狗，手脏了，我消毒。剩下的送给你，以后你打了狗也可以按2下喷手上来消毒。这做工竟如此巧妙，难道是王妃自己做的？这王府的人都看走眼了，跟着王妃准没错。愣着干嘛？还不快把人抬走，挡路了都！季姑娘，刚刚外面有点吵，是发生什么事了吗？吵醒你睡觉了吗？府里下人们都不服我，许嬷嬷仗着是你的救命恩人，连带着她女儿也不将我放在眼里。许嬷嬷的确是本王的救命恩人，小时候本王失足落水，是她跳进湖里救了本王的命。那你要怪罪我吗？你既是本王的王妃，便是王府之主，往后府中诸事都由你做主，许嬷嬷只需要辅佐你就好。叶王殿下，如果我说我打了许嬷嬷和柳灵裳，还夺了她手里的管家权，不知王爷可会怨我？不怨，你是主，他是奴，这与对我有恩是两码事。若是他因为某些事情冒犯了你，那你教训他们也是理所应当的。再者，你嫁到了王府，管家权本来就该交到你手上，这点是许嬷嬷没有做好，你并没有什么错。那么看来骆君鹤还是明事理的，没有因为许嬷嬷是他的恩人就叫我让着他。王爷晚上想吃什么，我去给你做。早上的水蒸蛋很好吃，本王很喜欢，有劳季姑娘。王爷，水蒸蛋不宜多吃，我给你做个鲈鱼奶汤，再煮个南瓜小米糊吧，这些都是有助于你伤口愈合的。那本王就先谢过季姑娘了。参见丽妃娘娘。陈王今日怎么有空来看本宫了？丽妃娘娘，本王今日贸然前来，是有事想找娘娘咨询，事关三哥的身体。赫儿的身体怎么了？本宫不是每日都让宫里送冰块出去给他攻火毒吗？丽妃娘娘，三哥他真中了火毒吗？三哥的身体越来越弱，完全没有一点好转迹象。会不会是朱太医当年诊断错误了？三哥他其实并没有中火毒，只是被那场大火烧伤了皮肤。朱太医是太医院院士，医术最高明，给赫儿的诊断绝对不会出问题。本宫知道你和赫儿情同手足，本宫又何尝不是？赫儿是本宫的儿子，本宫比谁都希望他能快点好。娘娘，本宫常常出宫祈福，光是帮他冲洗都寻了不下5名千金，本宫尽力了，若还是救不了他，本宫也无能为力。丽妃娘娘，今日是本王冒犯了。罢了，你也是为了赫儿好，并没有做错什么，就是不知你今日为何会突然探究这件事呢？因为三哥费心置办的寒冰石床被叶王妃送到了本王府上，上面还留着不少陈年旧痕。还有这事？你口中的王妃可是永宁侯府的小姐季青青？不是，是季云堂。据说她是季南川的私生女，从小生活在乡下，如今进了叶王府，算是飞上枝头变凤凰了。哼，短短2天时间不到，就已经把叶王府搞得鸡飞狗跳，让人不得安生。本王看他就是没安好心。季云堂，他竟然没有被赫儿的样子吓泡，倒是让本宫意外。既然季云堂已经嫁给了赫儿，那她便是赫儿的王妃了。就算她的行为再粗鄙不堪，你也应该叫她一声皇嫂才是。本王才不想叫她呢。好了，本宫事务繁忙，无法照顾赫儿，
有王妃照顾她，本宫也算是安心了。你以后见了纪云堂，万不可失礼。娘，那个纪云堂一点王妃的样子都没有，她要是出了门，指不定还要丢三哥的人，败坏我们皇家的名声。那改日本宫召她进宫，让孙嬷嬷教她规矩。天色也不早了，你改天再来本宫这里喝茶吧。是，那本王改日再带着礼品进宫看娘娘。纪云堂，你可别让本宫失望。纪云堂这个女人绝对有阴谋，我今日必须要去拆穿她，免得三哥被她蛊惑了。苏木，驾车去叶王府。是。嬷嬷，你是急火攻心才晕了过去，以后要避免动怒。老夫给你开2副药，保证你吃了之后就见效。琳琅呢？我的琳琅怎么样了？齐大夫，你可要救救我的琳琅啊！令千金伤势严重一些，脸牙齿也掉了2颗，不过老夫已经给他开了药，不出半天时间应该就能醒过来。既然嬷嬷您醒了，老夫还有其他家要去看诊，就不在贵府久留了，告辞。纪云堂这个小贱人，竟然敢如此欺辱我们母女，我这就去王爷面前告状！我就不信了，我是王爷的救命恩人，王爷会偏袒纪云堂，我一定要把他弄死！许嬷嬷，陈王殿下来了，已经到门口了。找骆君鹤那个活死人，不如找陈王主持公道。陈王殿下，水桶成精了，保护王爷！你什么眼神？那是许嬷嬷。这许嬷嬷长得也太像水桶了。陈王殿下，你可要为老奴做主啊！老奴和琳琅在这府里快没法活了。许嬷嬷，发生什么事？你先起来说话。哎呦，陈王殿下，叶王妃她实在是太嚣张了，她打伤了奴婢的女儿琳琅，把我们都赶了出来，琳琅到现在还昏迷不醒。什么？奴婢这些年在府里兢兢业业，可这王妃一来，一切都变样了，奴婢实在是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这个纪云堂简直无法无天，王这就去给他一点教训。王爷，这个是吸管，只要用嘴轻轻一吸，就能喝到碗里的鱼汤和稀粥，你试一下。好喝。纪云堂，你给本王滚出来！八弟他这是怎么了？怎么发这么大火？别理他，吃你的饭。陈王殿下，你看看这叶王妃，她连你都不放在眼里呀！哼，我倒要看看这个丑八怪在房间里对我三哥做什么！纪云堂，给本王滚出来！火气这么大，你吃炸药了？纪云堂，你给我三哥吃了什么？他一说三哥喝米汤不能吃别的，要是被父皇知道了，10个脑袋都不够你砍的。哦，那就等你三哥吃坏了身体再来砍我吧。八弟，不得对你三皇嫂无礼。三哥，你知不知道这个女人嫁给你根本就没安好心？哦，那你说说我怎么没安好心？你让陈虎把寒冰石床送到本王府上，还故意淋了狗血，让本王误以为那是三哥留下的，还让本王躺在了上面。你这个丑八怪恶心本王也就算了，还带坏了我三哥的名声。你说你到底安的是何居心？我这2天好不容易变着法子做吃的，才把骆君鹤哄开心一点。骆思年这一通废话全给毁了。王爷，你八弟他脑子有病吧？不然他怎么能说出这种不长脑子的话来？你这女人在三哥面前还敢骂我！骆思年，有病你就去找大夫啊！我又不是大夫，治不好你这18年的脑残。你三哥，你看他哪里像一个王妃，活脱脱像个粗鄙村妇。骆思年，你闹够了吗？闹够了就滚回你的陈王府去，本王的地盘还轮不到你来撒野。三哥你，本王累了，你走吧。三哥，你已经被这个女人给迷了心智了，终有一天你会后悔的。骆思年竟然会被赶出来，为了一个纪云堂，王爷居然连兄弟情都不顾了。哎呦！出头的鸟飞了，现在该轮到这个正主了。哎呦，疼死我了！许嬷嬷，来都来了，
怎么不进来跟王爷还有本王妃打声招呼呢？奴婢还有要事在身，不好惊扰王爷王妃休息。许嬷嬷，进来吧，本王有话要跟你说。王爷，你可要为奴婢做主啊！王妃她不仅打了奴婢的女儿，还夺走了奴婢手里的管家权。这件事情，王妃已经跟本王说过了。以前本王没有娶妻，整个叶王府都交给你打理。可现在本王娶了王妃，管家权也确实该交到她的手上了。可奴婢……许嬷嬷，你救过本王的命，本王感激你。可那跟王妃没有关系，你们冒犯她，她出手教训你们，没有任何问题。是。往后你尽心辅佐王妃打理王府，本王会为你养老，但你不许再纵容下人冒犯王妃。退下吧。是，王爷，奴婢告退了。王爷，你这鱼汤和米线冷了，要不我再帮你热一下吧。季姑娘，八弟年纪尚轻，行事冲动，今日多有冒犯，我代他向你抱歉。他心性浅薄，阅历不足，还请你多多谅解。你倒是处处为他着想，可他不知道你这3年吃的苦。他耳根太软，容易被人利用，以后肯定要栽跟头。不过王爷放心，我是不会跟他一般见识的，只希望他下次不要招惹我，不然我连他一块儿揍。若是有下次，季姑娘尽管放心动手，就当是替我这个兄长来教训没长进的弟弟了。行了，我把鱼汤和米糊给你热了一下，等会儿你吃完饭之后，我就给你清理脸上的伤口。好，有劳季姑娘了。如果本王真的能有幸活下来，将来一定会好好的报答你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把你给治好的，让你像个正常人一样堂堂正正的活着。我这个人呢，也没什么特殊爱好，就喜欢金银钱财那些俗气的东西。到时候你拿一堆俗物感谢我就行。他竟然还是个小财迷吗？好。我怎么感觉自己去到了别的地方？叶王殿下不用紧张，这里很安全，是我的秘密空间。我在这里给你疗伤，不会有人知道。你究竟是什么人？我是纪云堂，你的王妃，这些你不都已经知道了吗？她真的是永宁侯府那个乡下长大的女儿吗？纪南川若是知道自己送来替嫁的是个奇女子，怕是肠子都要悔青了。王爷，我现在要给你将脸上烧焦的皮肉刮掉，可能会有点疼，你且忍一忍。季姑娘无需顾忌，你安心动手便是。这点痛本王还是能承受的。叶王殿下，疼的话你就叫出来，这里没有其他人能听见。殿下，你先躺下，我给你做个扫描。太好了，皮肤组织虽然大面积损伤，但并没有彻底坏死，还能再生。这是何意？殿下，你只要坚持用灵泉水清洗，再涂上我配制的修复膏，恢复容貌不是难事。季姑娘，本王现在的样子是不是很丑？不丑。陈虎说你以前是东城第1美男子，爱慕你的人数不胜数。你就是外伤未愈，等调养好，容貌一定会好起来。季姑娘不必安慰本王，诸多名医都束手无策的事，本王早已不抱希望。叶王殿下，我真的可以治好你的脸。我和你一样，也是他们口中的丑女，被家人厌弃。季姑娘，但是他们不喜欢我是他们的损失。我纪云堂活得坦坦荡荡，凭什么要在意其他人的看法？听季姑娘一席话，本王心中豁然开朗。就是嘛，人活一世，开心就好。思想不在同一高度的人，没必要互相说服，只求问心无愧就行。季姑娘今日的这番话，本王受教了，也会永远铭记于心。哪里哪里，我们互相受教。哎呦，不行了，这药膏还得擦3个月，以后每天都要看这张绿脸吗？殿下息怒！再来！你们这群废物，这么多人连本王一个都打不过！哎呦，属下输了，属下被陈王殿下打败了。陈王殿下太英勇了，属下等人根本不是王爷的对手，我们甘拜下风。是啊，陈王殿下简直太强了，就是再来100遍，我们也打不过你啊！
成王殿下，你已经练了很久了，要不然还是停下来歇一会儿吧。没劲，不打了。英雄难过美人关，我能理解，可纪云堂这个丑八怪，他凭什么？成王殿下，叶王殿下今日之所以冲你发火，说不定也是有原因的。你说我们会不会冤枉叶王妃了？本王会冤枉那个丑八怪？苏木，你到底是谁的人？那个丑女人有什么好的？连你也开始帮她说话了吗？成王殿下息怒，属下不是这个意思。本王跟丽妃娘娘求证过了，那张床的确是用来给我三哥供火毒用的，那是丽妃娘娘的心血。就算本王真的冤枉了他，难道许嬷嬷还会故意给纪云长泼脏水吗？属下倒是觉得，那许嬷嬷看着就不像是个好人，还没有叶王妃看着顺眼。属下好歹也跟在王爷身边7年了，我还从未见过哪个大户人家的奴才吃的比主子还要胖。再看王爷和王妃瘦的都快皮包骨了，不知道的还以为许嬷嬷才是主子，王爷王妃是仆人呢。白羽，你这个混账，瞎说什么呢？许嬷嬷怎么可能是那种人？你滚！你们两个，立刻给本王滚出去！看来昨晚我熬的鱼汤不错，王爷今日代谢挺好，看来恢复的不错。叶王殿下，身体可还有别的需要？若是想去屏风后，我可以抱你过去。不用了，本王暂时还没那个意思。你是英雄，又是我的病人，照顾你本就是应该的，有什么好害羞的？王爷，你有需要了再叫我。谢过姑娘。王妃，今日是你3日回眸的日子，让奴婢来帮你梳妆打扮吧。不去。王妃，回门是多么重要的日子，哪能说不去就不去？被外人知道了，会说咱们王府瞧不起人，没有规矩的。你是王妃还是我是王妃？本王妃做什么事情，还用得着你来给我做决定？王妃息怒，奴婢不是这个意思，是奴婢多嘴了。这纪云堂怎么跟变了个人似的？难道他识破我的目的了？我这几天明明没露破绽。既然知道自己多嘴，那就去干点不用动嘴的事儿吧。你还有桃枝，去把院墙周围的花花草草全拔了，四周装上篱笆。本王妃要在这里养鸭子。啥？养鸭子？可是咱们王府哪来的鸭子？你们没有，我有。永宁侯府当时不就送来了草鱼1条、土狗1只、鸭子1对吗？去把草拔了，这些动物都在那儿养上。是，听见没？赶紧去拔。是，奴婢这就去拔草。民间3禽风俗的嫁妆，分明是金鱼、京巴犬、鸳鸯，可送到我手里，就成了这3样下贱家禽。既然他们不嫌丢人，那我就全弄出来，摆在明面上养着。你说王妃是认真的吗？真的要在王府里养鸭子？不知道啊，可王妃的脾气你又不是没见识过，咱们哪敢不听？晶晶，你刚刚讲的这个农夫与蛇真是太有意思了，我已经很久没有听见这么精彩的故事了。祖母，孙侄还不是怕你在屋子里待着闷，特意找了些画本子上的故事来供你消遣嘛。好，好，好，我们家晶晶真不愧是祖母最疼爱的乖孙女儿，你有心了。不像你那3个哥哥，整日不是在大理寺办差，就是在外面钻研做生意，要不就是窝在书院，整日忙得连家都不回。哥哥们长大了，迟早都是要成家立业的，他们忙碌也是为了咱们永宁侯府着想。娘，晶晶说的不错，
彻儿、风儿和航儿都有各自的想法，他们发过誓，说5年之内必然会干出一番大事业。也是，彻儿如今已是世子，还进了大理寺当上右少卿。可至于风儿和航儿，5年之期已过去4年半了。娘，放心，再给他们一点时间，以他们的经商和学术，定会让东全国所有人刮目相看。母亲，不用1年的时间，半年，我们3兄弟就能让所有人刮目相看。二哥、三哥，祖母和母亲刚刚还在念叨你们，没想到你们这么快就回来了。想你们了，就放下手头上的生意回来了。大哥刚被父亲叫去书房议事，我们兄弟2人就先过来了。太好了，今日一家人总算聚齐了。就是要是姐姐也能一起回来就好了。今日本是姐姐回门的日子，可都细时了，还没见她回来，该不会是真的生我的气了吧？晶晶，你别多想，那个丑八怪不回来才好，看见他那张脸我就倒胃口。上次被他扇了一巴掌的账还没算，今天我专门赶回来，就是为了看他回门求饶，出口恶气。可是姐姐上次说要跟咱们府里断绝关系，该不会是真的吧？断绝关系，说的好像咱们永宁侯府稀罕她这个上不得台面的乡下女一样。静儿妹妹，你就别担心了。季云堂嫁给那个生活不能自理的残王，现在肯定难受。依我看，现在时间还早，等到了50，她一定会哭着回来跪求咱们原谅。航儿说的没错，季云桃嫁给叶王那个废人，说不定什么时候就成寡妇了。到时候她还不是得仰赖永宁侯府撑腰？季云堂在成亲之日羞辱静儿和风儿，等会儿她回来，必须让她在门外跪足3个时辰，否则休想进侯府。是祖母，孙儿这就下去安排。百亿啊，虽然我现在还穷，但迟早能赚100亿银子，到时候你就是我身边的第2猛将。第1猛将嘛，应该是叶王，就是不知道到时候谁有那么好的运气，能娶到我这个未来的100亿富婆呢？要不我多养几个美男子吧，免得他们为我争风吃醋，大打出手。她明明已经有本王，为何还想着要嫁给别人，甚至想养美男？叶王殿下，吃饭了。猜猜今天中午我给你做了什么？有蔬菜玉米粥和肉末豆腐脑哦，我已经给你凉了，快起来尝尝。本王没胃口。这是怎么了？好端端的怎么发起脾气来了？叶王殿下，你真的不尝尝？不吃。那行，那我自己吃了。真香啊！这柠檬鸡爪也酸爽的紧，某人不吃，我只能一个人全吃光了。叶王殿下全身上下就这张嘴最硬，身体倒诚实。本王，快吃吧，我可一口都没动。命是自己的，你总不能跟自己的身体过不去。你说的对，刚刚是本王小心眼了。季姑娘，今日是你回门之日，本王这个残躯没能陪你回去。我本来也没想回那个门，永宁侯府有了季晶晶，早就容不下我了，何必回去自取其辱？以后叶王府就是你的家，等本王的伤好了，定赚多多的银子来养你。好啊，那我可就等着叶王殿下赚钱养我了。季姑娘，以后我可以叫你阿唐吗？阿唐，母胎单身28年，还从来没有人这样叫过我。既然重活一世，我也该尝试点新东西了。当然可以，叶王殿下想怎么叫都行。那以后季姑娘也可以不叫我叶王殿下吗？听起来有点客套了。那我该叫什么？洛公子、洛少爷，还是君君、贺宝？就叫我阿贺吧。行，那我以后就叫你阿贺了。伤疤淡了不少，阿贺，你很快就能好起来了。这都什么时辰了，季云堂怎么还没到？该不会故意不回门吧？
姐姐不愿意回门，好歹派人来通知一声啊！这要是传出去，我们永宁侯府的面子往哪儿放啊？叶王的前4任王妃不是吓死了，就是吓跑了。那纪云堂如此胆小懦弱，恐怕在新婚夜就被吓死，回不来了。死了才好，本公子还没找那丑八怪算那1巴掌的账，死在王府倒是便宜他了。无妨，纪云堂的存在本就是为了替晶晶挡叶王这桩亲，他的死活并不重要。纪云堂和叶王的婚事已定，想必皇上不会再赐婚了。晶晶，你安心等着做太子妃吧。如果你真的有那么一丝愧疚，你就应该滚回你那个乡下的家，而不是费尽心机把我找回来帮你替嫁。那个贱人临走时的气势如此恐怖，真的会这么轻易就吓死了吗？姐姐是替我嫁到叶王府的，如今她死了，晶晶有不可推卸的责任，我该去把姐姐的尸体带回来安葬。晶儿妹妹，你安葬她的尸体做什么？她的尸体只配扔在乱葬岗，被野狗啃食干净。你就是太善良了，她当时那般羞辱你，她这种人死不足惜。姐姐再不好，也是我们的亲人。明天我带人去叶王府为姐姐收尸，总不能让侯府落个冷漠无情的名声。晶晶，我必须亲眼看见她的尸体。母亲心软，绝不能让她跟着。母亲放心，叶王府只剩个废人，没人能为难我，这点小事交给我就好。好孩子，你有心了。我可怜的姐姐，我来接你回府了。快看，永宁侯府的金二小姐找人抬着一口棺材，是啊，往叶王府去了。难道是那位刚嫁过去的王妃死了？谁呀？嬷嬷，我是王妃的妹妹，求你开恩啊！金二小姐，你这唱的哪一出？许嬷嬷，我知道姐姐已经走了，求您让我见她最后一面，让她体面的上路吧。你说什么？纪云堂死了？这纪云堂昨天还生龙活虎的打人，怎么可能今天死了？许嬷嬷，就当是我求求你了，你就让我见见姐姐吧，还望嬷嬷开恩。这成色，去当铺起码值300两银子。纪二小姐真是仁义，王妃命苦啊，走得太仓促了。您随老奴来，老奴这就带您进去。银子到手，死活随你们折腾去。要是能给那纪云堂找点麻烦更好。纪小姐，王妃就住在前面的西院，老奴还有急事儿，就不陪您进去了。姐姐既然住在这种猪狗不如的地方，看来纪云堂在这府里果然不受待见。今天我既然带了棺材来，就没打算让你活着出去。面膜敷的差不多了，百亿，你说这是又有哪个不要命的送上门来了？百亿乖，去后面玩。既然客人到了，本王妃总得给他们准备一份大礼。抬上棺材，给本小姐撞开将门，冲进去！啊！哪来的野狗，敢咬本小姐！给我抓住这畜生！本小姐今天要剥了他的皮！你要是杀了本王妃的嫁妆，你这辈子都赔不起。你是谁？我姐姐明明满脸黑斑，你到底是哪来的妖女，居然敢自称王妃？季青青，眼睛不要可以捐给有需要的人。这叶王府如今只有一位女主子，我不是叶王妃还能是谁？我的天，王妃那法子还真有用，这也太美了！妹妹这一大早抬口棺材上门，难不成是觉着本王妃在这王府活不下去了，迫不及待想给本王妃收尸？这不可能，那个废物怎么可能长成这样？王妃，这便是那逼您替嫁的二小姐，属下觉得她长得好丑，心眼还坏，难怪不敢嫁给咱家王爷。姐姐，
全家等你回门等了好久，父亲母亲放心不下，怕你在王府遭了不测，妹妹这才带人来看看，你莫要误会。既然棺材都送来了，陈虎把季小姐塞进去，送回侯府，别让她脏了本王妃的地盘。好嘞，王妃，属下这就送季小姐上路。大胆奴才，居然敢动我家小姐！谁敢动我们王妃，那就是找死！不要碰我！我可是永宁侯府的小姐，你这卑贱的奴才不能碰我！我们家小姐好歹也是王妃，你先前不也照样那么唾沫她？别碰我！陈虎，季晶晶的脸脏得很，去那大缸里给她洗洗。她这么注重形象的人，咱们得让她体面的上路。得嘞，这就晕了，真没用。棺材留个缝，别把她憋死，死了可就不好玩。好嘞，属下一会儿就把二小姐好好的送回府。晶晶去了这么久，怎么一点回音也没有？不会是出了事吧？夫人不用担心，二小姐这么聪明，肯定不会有事的，可能这会儿正在回来的路上呢。不好了，夫人出大事了！放肆！没看见夫人在喝茶吗？慌慌张张的，还有没有规矩了？叶王府的陈虎抬着棺材来了，他在街上拿个铜锣边走边喊。他喊什么了？说二小姐咒他们家王妃死了，抬着棺材去叶王府，说是要给叶王妃收尸。叶王妃一怒之下打了他，还把二小姐塞进了棺材。什么？如今晶晶小姐就躺在棺材里，被百姓们围观了一路。纪云堂他没死，被弃在乡下的贱种居然还活着，竟还敢打伤晶晶，还把人塞进棺材游街。夫人，眼下不是惊讶的时候，要真让那粗汉在门口把事情闹大，侯府的名声就全毁了呀！快把府里的家丁全叫上，绝不能让那个疯子毁了咱们的门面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大家都来瞧瞧这永宁侯府的家风。这永宁侯府的小姐季青青，今早抬着一口棺材去叶王府咒咱们王妃死了，要给她收尸。咱们王妃明明活得好好，这姬二小姐也太毒了，亲姐姐还没死就给准备棺材，这不是咒人算命吗？抢了人家嫡女身份，逼人替嫁也就算了，如今连条活路都不给，真是玲珑面孔蛇蝎心。这事绝对不能闹大，我得在侯爷回来前解决好。这位小兄弟，我是云堂和晶晶的母亲，晶晶是关心则乱，才失了分寸。云堂那孩子性子倔，误会了他妹妹的一番苦心，有什么话咱们进府说，别让外人看笑话了。王妃说的果然没错，这家人都惯会为自己的错误找借口。进府就不必了，今日姬二小姐带棺材私闯王府，咒我家王妃暴毙，这可是惊天的大罪。我家王妃身体不好，被吓得当场气哭，连带着那3样珍贵的嫁妆也被吓出了毛病，没个10万两银子的赔偿，这事完不了。10万两？他疯了吗？我可是他的亲生母亲，他竟敢管我要钱！可我家王妃说了，她自幼在乡下讨生活，没爹没娘，是个孤儿啊！你这个狗奴才！夫人手里没这么多现钱，得筹集3天。王妃早料到了，3天为限，请夫人签字画押，免得属下待会儿还得去皇宫门口敲锣。你来真的？哼，不然等着夫人你玩赖吗？这百姓们都看着呢。纪云堂，算你狠！子女管父母要债，这可是开体头一回啊！走走走，赶紧去赌房下注，我赌永宁侯府3天后肯定赖账。王妃，您真神了！孟氏签了字据，那张老脸都丢尽了，现在全京城的人都在拿这事打赌呢。这叫精神损失费，他们想吸我的血，我便割他们的肉，这买卖很公平。属下跟着您这几天，比在王府待了10年都带劲儿。陈虎，之前吩咐你去当柳林赏的首饰，如今还剩多少银子？回王妃，那5件首饰共当了2000两，找人定做您要的那些器材，花了800两，如今手里还剩1200两白银。这1200两你全拿走，去白虎街的赌房押注。押什么？押永宁侯府3日内乖乖送钱？不，押永宁侯府绝对不会送钱。啊，那咱们今天在侯府门口那一通折腾，岂不是白忙活了？连欠条都按了手印了。永宁侯府那些人骨子里透着自大，总觉得自己能拿捏住本王妃，你去押注就行了。该进咱们右包的银子1分都不会少。好嘞，属下这就去，保准给这把火再添把柴。马上要变天了，
陈王殿下，这全京城都在赌纪云郎能不能拿回那10万两，你觉得谁会赢？还能有谁？定是纪云堂那个无耻之女。哦，殿下为何如此笃定？这丑女人连亲妹妹都能塞进棺材，还有什么是她做不出来的？她定会用尽手段，逼得侯府吐出这笔银子。事情似乎越来越有意思了。殿下看，那陈虎押的竟然是永宁侯府赢。什么？还好没淋湿。阿唐，今日这件事情，许嬷嬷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。你要是想处罚她的话，本王绝对不会拦着。阿赫，你就别操心了。许嬷嬷和柳琳郎母女现在都已经自顾不暇，又哪会顾得上其他的？他们2个要是敢害我，我一定会让他们付出相应的代价。大夫不是说消肿后就会好的吗？为什么会这样？怎么连你这个贱婢也嫌弃本小姐丑了吗？你信不信本小姐也毁了你这张脸？奴婢不敢，小姐，奴婢这就去给您请大夫，一定有办法治好的。滚！外面那些庸医有什么用？快去把我娘叫过来！快去！回郎啊，看娘新得的宝贝，300两银子呢，明天带出去，谁不夸娘高贵冷艳？娘，救救我！我的脸毁了，我不要变成丑八怪！天哪，我的琳琅，你的脸，昨天不还只是红肿吗？怎么一夜之间，还指望琳琅靠这副美貌钓个金龟婿，好摆脱这下人的身份，如今全毁了，好端端的怎么会变成这样？一定是纪云潭那个小贱人嫉妒你的美貌，诚心毁了你。娘，我这就去杀了那个贱人！冲动什么？你现在去杀他，岂不是把自己也搭进去了？先让巧叶那丫头过来。小姐，巧叶，本小姐让你办的事儿呢？纪云堂为什么没回侯府？是不是你走漏了消息？小姐饶命，奴婢劝过王妃了，是她自己铁了心不回，奴婢实在拦不住啊。哼，除了这些，纪云堂在那偏院里还干了什么？奴婢正要汇报，今天中午奴婢亲眼看见王妃脸上的黑斑消失了。不可能，我打听过了，她那胎记戴了15年，怎么说没就没了？不仅如此，王爷身上的伤疤也在长新皮，全是靠王妃每日往脸上涂的一种药。是什么药？快说，只要能治好本小姐的脸，重重有赏。那药奇臭无比，听王妃说里面有个药材是人中黄。你说什么？奴婢没有骗柳小姐，王妃每日往脸上涂的那黑色药物正是人中黄。奴婢亲耳听到她跟陈虎说，在拿这东西做美容。人中黄，那玩意儿气味刺鼻，当真有这等神效？是真的，我亲眼看着王妃抹的，而且她脸上的黑斑已经没有了，现在的皮肤变得又白又水嫩。我也听说人中黄能促进伤口愈合，说不定针对你的伤有奇效。能去掉这褐斑，再脏再臭，本小姐也认了。必须快带上银子，去外面高价收购优质的人中黄，一定要选成色最好的。本小姐要把自己的脸恢复原样。是，奴婢这就去。王妃，您是没见着，那柳琳良怕是精神失常了，竟然派人满大街高价收购人中黄。别管他，反正他那脸若是没有本王妃的解药，这辈子是好不了的。柳琳琅，这就是惹了我的代价。是。王妃，你的脸！王妃，你的脸不是已经好了吗？怎么一擦水它又冒出来了？谁跟你说本王妃的脸好了？我只是用了点小东西，让她看起来像好了而已。这也太神了，比戏班子变脸还快！别愣着，明日早点去城里，把本王妃定做的那几件健身器材拉回来。是。这具身体还是太弱了，从明天起要锻炼起来。怀念以前能点外卖的日子，现在想吃什么都得自己动手，不然光靠外头送来的有毒之物，几条命都不够我和阿虎花的。来，吃吧。阿唐，这粥味道极好，这身厨艺你是跟谁学的？跟我的一位导师学的，他做饭一流，我以前常去他那儿蹭饭。导师应该是师傅的意思吧？想必他一定是个医术很厉害的人吧？是啊，我的医术也是他手把手带出来的。可惜
再也见不到了。也好，那就有了阿唐了。阿赫，你的眼睛失明多久了？3年了。本王记得3年前那是最后一次出征，2000精兵对阵西蛮3万敌寇，本王潜入敌营稍量，却没算到军中出了细作。快，用点力！有细作，撤退！我的眼睛看东西变得模糊，但真正彻底失明是在2个月后的中秋夜。那时候本王已成废人，却仍被逼着参加宴会。这天蝎不对劲，不能死！本王绝不能就这么不明不白的死掉！自那以后，父皇视我为弃子，母妃嫌我，亲妹避而不见。3年了，只有4年肯来叶王府看我，也多亏了他，才让本王活了下来，直到遇到了你。一代战神沦为皇室薄祭的废弃，这些所谓的亲人，当真是无情。在被抛弃这件事上，你倒是跟我同病相怜。阿赫，坐好别动，我先给你做个眼底检查。眼底结构完整，血压也正常，看来问题不在眼睛本身。果然是脑内淤血压迫了视神经，当年的滚石撞击竟留下了这么大的隐患。阿赫，我找到原因了，你脑子里有一块淤血，从今天起，我每天早上为你施针，加上我特制眼药，不出3月必化。此话当真？这失明之症，连诡异都不敢妄言能治，你真的能让本王重见光明？我说能，就一定能，不只是眼睛，到时候你的腿、你的脸、你的武功都可以恢复如初。只要是阿唐说的，本王就信。那就先把这药喝了。好。这药竟是甜的。阿赫，准备好了吗？我要下针了。有劳阿唐了，本王这条命早就交托给你，尽管下针。痛是正常的，说明食神经还在反应。就这样躺着别动，半个时辰后拔针。王妃，你这是在练哪门子神功？这铁疙瘩起码40斤吧？若没个好体魄，怎么在这吃人的京城立足？王妃可真是努力啊！这都痛成这样，娘你这样我把这玩意往脸上呼吗？我受不了了！琳琅，你就别矫情了，这可是娘托人弄回来的上等人中皇，你可别浪费这一番心血啊！你想想，这一切都是为了能让你的脸恢复如初。娘，你想想办法去请个太医吧！这人中皇臭成这样，万一传出去，那群京城贵女非笑死我不可。请太医？我前日刚吐出8000两银子补空缺，如今哪还有闲钱？何况在这叶王府，没王爷发话，太医那是能随便请的。娘，您在府外不是还偷偷存了一套？闭嘴！你是嫌命太长了吗？那是咱们母女最后保命的底牌，不到万不得已，绝不能动。好，我涂。没事的，很快我脸上的黑斑就会消失了。哎呦，柳灵堂，你这是在使屎啦！纪云堂，你少在这看笑话，等本小姐脸上的黑斑好了，看我不撕烂你那张嘴！不需要，纪云堂，收起你那副心惊肚塌的样子吧，别以为本小姐好糊弄。哦，那等你有需要了，随时可以来找本王妃买，本王妃一定给你留着最好的。我当时就随口一说，巧叶还真向柳灵禑告密。人中皇确实是良药，可哪里能治得了柳灵禑的脸？他要是发现这东西根本没用，巧叶的下场一定很有趣。凭什么？明明是孟氏亲手签的字，为什么要我跪在这里受辱？竟然没有一个人替我求情。侯爷，还是快让青青起来吧，她都跪了1个时辰了，身子骨本就弱，再跪下去哪里受得了？受不了也得跪，都是被你惯坏了。抬着棺材去叶王府，害得本侯在朝堂上被政敌弹劾。皇上今日连正眼都没瞧本侯一下，细心教导了15年，竟然斗不过纪云兰那个乡下丫头，还被算计了10万两银子。
简直把永宁侯府的脸丢尽了。侯爷，可事情已经发生了，咱们还是想想3天之内如何筹齐那10万两银子给纪云堂吧。哼，这钱不能给。孟氏，瞧瞧你生的好女儿。纪云堂纵然断了亲，骨子里流的也是侯府血脉。子女向娘家伸手要钱，只是旷古奇闻。若真给了这钱，咱们百年侯府的脸面往哪儿放？汪嬷嬷还愣着干什么？快去把二小姐扶起来，这般跪着成何体统？是老夫人。晶晶，祖母的好孙女，快别哭了。今日让你受委屈了，祖母都心疼坏了。祖母，看来平日里讨好这老太婆是对的，关键时刻其他人都指望不上，唯有季老夫人才是我的护身符。祖母，都是晴晴不好，是晴晴连累了府里，父亲责罚我也是应该的，您千万别动气。母亲，儿媳也不想给钱，可那欠条上有儿媳的手印儿，当时全京城的百姓都看着，若是不给，儿媳怕纪云堂他敢把我永宁侯府怎么样？还能翻了我们侯府的天不成？侯府把他从乡下那穷乡僻壤接回来，还给他寻了叶王妃这门贵亲，他不感恩戴德便罢了，竟还想坑害咱们，天底下哪有这般便宜的事儿？像他这种不分尊卑的赔钱货，本就该被活活打死。让他进侯府的大门，都是脏了季家的地。哼，那几样畜生家统共不值5两银子，他竟敢开口要10万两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母亲所言极是，纪云堂这就是明晃晃的敲诈。若咱们乖乖送钱，往后他定会像水蛭一样吸干侯府的血。什么身体不好被吓出问题，简直滑天下之大稽。我就不信咱们不给钱，他一个被断了亲的孽女还真敢闯进侯府来抢不成？纪云堂，你想拿这10万两银子翻身，没门儿！我季晶晶得不到的东西，你也休想指望。为什么都敷了2天了，为什么黑斑一点都没退，反而还更深了？刘小姐息怒，这事定有蹊跷。叶王妃敷了能美颜，小姐敷了却没动静，定是巧叶那贱婢隐瞒了什么。碧池，去把巧叶那个小贱人给本小姐拖过来。是。巧叶，你竟敢联合纪云堂那个贱人整我！说，那人中黄曲斑的方法是不是假的？刘小姐冤枉啊！奴婢句句属实，奴婢亲眼看她用了那些脏东西，陈虎也亲口说是用来美容的呀。那为何本小姐脸上的斑不仅没消，反而还往身上扩散了？奴婢想不通，除非纪云堂的贱人是故意演戏给咱们看的。咱们都被算计了，她脸上的斑若真能用那阿扎东去掉，何至于等了15年？他是故意看本小姐的笑话！你敢帮着外人害本小姐，本小姐看我来你的脸！小姐饶命，奴婢知错了，奴婢有办法能让纪云堂死，求小姐给个将功赎罪的机会。什么办法？你若再敢拿那些没用的偏方戏弄本小姐，本小姐就杀了你！小姐饶命，奴婢亲口听闻，纪云堂绝不能碰花生和豆类，只要在晚膳里掺入豆粉，她吃了一定会死的。好，本小姐就给你一个将功赎罪的机会。这事若办成了，我便让娘亲把卖身契还你，送你出府。奴婢谢小姐恩典，奴婢定不辱使命，绝不让那贱人活过今晚。怎么可能？前2日明明已经消下去的黑斑，为何又冒出来了？怎么，2天不见，本王妃的脸就长得这么吓人，把你吓得连碗都端不稳了？没有，奴婢只是一时惊着了。既然惊着了，还不快给本王妃盛碗汤压压惊？看来鱼儿咬钩了。巧叶，今晚这顿饭做的倒是丰盛，你有心了。只要王妃喜欢，奴婢天天换着样给您做。这汤炖了5个时辰，蹄花最是软烂，您快尝尝。味道确实不错，简直叫本王妃惊艳。再给本妃盛一碗来。这汤里加了足量的黄豆粉，她喝完一大碗，怎么一点反应都没有？怎么，是这汤太贵重，你舍不得让本王妃多喝2口，才愣在这儿发呆？王妃说笑了，奴婢只是想汤喝多了一方气。这枣泥糕是厨房大娘的绝活，陈王殿下最爱这一口，你也尝尝。豆粉弄不死你，这磨碎的花生总该见效了吧？我就不信你的命真的这么硬。花生碎，柳林堂，你找的人还真是不遗余力啊。那就别怪我手下不留情。这味道极好，清甜而不腻，
这么多本王妃也吃不完。巧叶，你也跟着一块吃点。这糕点我只加了花生碎，并没有往里面下毒。我只吃几块的话，应该出不了事。那奴婢就谢过王妃赏赐了。慢点吃，别噎着。光吃糕点多干，这一碗蹄花汤你也一并喝了吧。其实，在王妃身边待着也挺好的，只可惜你命太薄了，用你的命来换我一辈子的自由，倒也值了。你在汤里下毒！巧叶，蹄花汤好喝吗？枣泥糕滋味又如何？本王妃可从未下毒。这汤里的黄豆粉，糕里的花生碎，不都是你亲手加进去的吗？看在你快晕过去的份上，本王妃实话告诉你，真正碰不得豆类的人是你。怎么会？之所以那么说，就是想看看你和桃枝两人会不会背叛我。你要是不想害我，那你自己也不会有事。本王妃已经给过你机会了，是你自己不愿意珍惜。王妃，桃枝，看够了吗？王妃，奴婢和巧玉不是一伙的，奴婢从未想过害你，求王妃饶命。起来吧，从今往后，你可愿真心跟着我？愿意，奴婢愿伺候王爷王妃，任凭差遣，绝无儿戏。那好，以后戏院里的鸭屎和狗屎就由你负责铲。是。把桌上的剩菜收拾了，顺便把陈虎叫来。王妃，您找属下有何吩咐？把他扔在柳琳琅和许嬷嬷的房门口。是，属下这就去办，保证明天一早，柳小姐推门就能看见。阿赫，我打了热水进来，帮你擦拭一下身体。好。怎么，怕我吃了你啊？你这样子倒真像个被流氓调戏的小姑娘。你这胸肌练得不错啊，硬邦邦的，很有手感，腰也很好，宽窄适中，看着就很有韧劲，不像某些文弱书生。还有这腿，又细又长。姑娘且慢，心跳怎么这么快？身体偏偏动不了，只能任由他胡闹。阿唐，你再闹下去，水就要凉了。好啦，不逗你了，这就帮你擦拭。阿赫，你躲什么？下面不擦，长了疮受罪的是你，到时候我可要嫌弃你是臭男人了。你要是不让脱，我就让陈虎进来帮你洗，只要你不怕他手重把你弄疼就行。还是阿唐你来吧。这就对了，咱们是明媒正娶的夫妻，看你一次也是看，看10次也是看，害羞什么？阿唐，你看了本王的身体，以后会负责吗？这纯情王爷也太可爱了，想要我负责，那你得快点好起来。你躺在这里，我只能看却不能吃，什么都做不了，总不能让我一辈子跟你守活寡吧？只能看，不能吃。原来阿长他竟如此迫不及待。阿唐，过往诸多纷争，旁人的闲言碎语，还有那些勾心斗角，往后都暂且搁置。从今往后，这王府里的大小事，我都只听你的。我会好好养伤，早日恢复康健，做你最坚实的后盾。我不求权势纷争，只愿护你一世安稳，让你在这王府之中无忧无虑，日日喜乐。好，往后岁岁年年，我们二人相守相伴，把寻常日子过得热热闹闹，幸福美满。杀人了！王妃，听这动静，许嬷嬷和柳莲然是看到门上挂着的巧叶了，叫得挺有劲儿，看来以后都不用攻击了，派这两人去打鸣就行。3日之期已到，永宁侯府还是没把银子送来。既然季袭川喜欢赖账，那本王妃就亲自上门去要。陈虎，吃饱了没？吃饱了就抄家伙，跟本王妃走。王妃，是不是要去侯府要债？欠条都欠了，还敢赖账？王妃，我今天就去干死那群道貌岸然的永宁侯府小人！陈虎，本王妃让你抄家伙，没让你抄菜刀。啊？
王妃，我们难道不是去打架的吗？我们是文明人，要以德服人，杀了人要偿命的，为了那群烂人赔上性命，你觉得值吗？恕属下直言，王妃您那家人不太好对付啊。要是我们不抄菜刀，能要到钱吗？本王妃自有妙计，养狗3日，用狗1时。季百叶，今天表现好了，回来奖你大鸡腿。桃枝，你留在西院照顾王爷，任何人不准靠近。是。陈虎，把那个铜锣拿上，我们出发。季南川，当初你亲口说这些畜生价值万金，今天我就让全京城的人都看看你这万金到底长什么样。哎，这位姑娘，你怎么牵个狗出来遛啊？不怕它咬着人吗？大娘，你误会了，这可不是狗。切，这不是狗是什么？你当我们全京城的人都没见过狗吗？它可不是普通狗，它可是我的天价嫁妆。我父亲说了，养狗能来富，他送我这嫁妆可比那些金银珠宝有用多了。姑娘，你莫不是被骗了吧？这狗我看顶多值2两银子，怎么能当嫁妆呢？怎么不能？我父亲还送了我2只鸭子、1条草鱼当陪嫁呢。他说这3样加起来，比隔壁丞相府千金的嫁妆还要丰厚的多。2只鸭子1条鱼，这是哪里来的穷酸货在这说疯话呢？还跟丞相府比，丞相小姐出嫁那可是金山银山，光是地契都有1个指头厚了。你拿一堆上不得台面的牲畜和人家比，莫不是疯了？姑娘，不知你父亲到底是哪位大人物啊？你们这群没见识的，听好了，这位就是我们的叶王妃。王妃的父亲正是当朝1品大员永宁侯季代南。什么？什么？姑娘，你就是叶王殿下新娶的冲喜王妃季云堂？你们听说了吗？这位王妃是侯爷从乡下找回来的替死鬼，专门替季二小姐嫁给叶王的。永宁侯府好歹也是100年世家，嫁女儿不说黄金万两，竟然只给狗和鸭子当嫁妆，这也太寒碜了！我的陪嫁竟如此不值钱吗？我家王爷12岁就上战场，为了东陈国拼死杀敌，落得一身伤残。我父亲却说这只狗和2只鸭子就是对他最好的报答。难道在我父亲眼里，东陈战神的一世英名，竟然只值这几个畜生吗？帝王为了守护我们老百姓，在沙场流了多少血泪？今日他们居然敢如此羞辱英雄家眷，侯府这心是黑的吗？我想带王妃回府讨个说法，反被侯府赖账。大家伙评评理，我们要不要帮王妃把该得的嫁妆讨回来？我们不能让英雄流血又流泪呀！对，把属于王妃的东西还回来！永宁侯府不给个交代，我们绝不答应。走，既然父亲贵人多忘事，那我们就一起去侯府门口，帮他老人家好好想一想。侯爷，现在外面全在传季云堂嫁妆的事，我们没按他的要求送银子，这一定是他的报复。不过是几个平民在市井嚼口舌，有什么好怕的？是季云堂不肯回门殴打晶晶在先，敲诈侯府在后，于情于理，这都是这个孽女的错。侯爷，夫人，不好了！叶王妃牵着一只狗，带了一群百姓闹上门来了。什么？你看这狗一到侯府门口就叫得这么凶，可见是恨透了这地方。我就知道，都说狗有灵性，在王妃手里一直挺乖，到了亲爹家门口却这么暴躁，准是以前被虐待过。哪来的疯狗？哎呦！畜生，找死！季云霄，你居然敢打你的亲生父亲，谁给你的胆子？侯爷，
我的嫁妆可是价值万金，踢坏了，你赔得起吗？纪云堂，本侯知道你想要炫耀的心，但你遛狗不牵绳，若是惊扰了百姓，可怎么好？侯爷这话就不对了，这狗可是你亲手送我的，它这么冲过去，难道不是因为想和你亲热吗？行了，本侯送你的东西，你安心收着便是。以后就在叶王府老实待着，别再带他上门胡闹了。侯爷且慢，本王妃今日来可不是来叙旧的。这纸条上面写的清清楚楚，3日之内你们侯府要送来10万两银子。如今已是第4日中午，侯爷，我的银子呢？纪云堂，就算你已经嫁到了叶王府，可你还是我纪南齐的女儿，你怎么能问自己的父亲要银子呢？再说，你张口就是10万两银子，你可知这笔钱对普通人家来说3辈子都赚不来？你此番前来大闹，是存心让你亲爹下不来台吗？可侯府也不是普通人家啊，你们有着100年的基业，更不需要祖孙3辈子去赚钱。你和大哥在朝为官，二哥在外面做生意，你们几个随便凑凑，应该就能凑够10万两了吧？你，云堂，我知道你心里有气，但你能否看在一家人的面子上，能否再宽限些日子？10万两我们真的凑不齐。孟夫人，若本王妃没记错，季晶晶嫁妆不是价值30万两银子吗？你把它拿出来分我一点不就行了？你怎知这事？你怎知这事？自然是你们那好女儿亲口告诉我的了。姐姐，你还不知道吧？这些都父亲、母亲和哥哥们为我准备的嫁妆，这些加起来可值30万两银子呢。这么贵重？姐姐可是侯府的嫡亲血脉，想必你成亲的时候，嫁妆会比我的还要多上好几倍呢。季侯爷、孟夫人，本王妃的耐心是有限度的，你们要是今天不还钱，本王妃只能天天上门来闹。我可以今天遛狗，明天还遛鸭子，后天遛鱼，再不见咱们就去皇上面前评评理。只要你不怕影响你儿子袭爵位，本王妃随时奉陪。侯爷，你没事吧？侯爷，你可千万要撑住啊！你的银子还没给我呢。好了，银子本豪晚点会派人给你送去，你快回吧，别在我侯府门口丢人现眼了。这还差不多。侯爷，这大家伙可都看着呢，你一定得记得还。陈王殿下，看来这次你押错了。永宁侯府虽然没当场吐钱，但这头可是低得彻底啊。那又如何？她身为皇家儿媳，却在街头撒泼要债，丢的还不是我三哥的脸。本世子倒觉得叶王殿下娶了这么厉害的一个王妃，你该高兴才是。软弱之人只会被动挨打，他很有趣。这骚抛男人是谁？走，我们去给王爷买点补身子的菜。看来本世子这趟回京真没白回来，这京城以后有的玩。鸡汤来喽！王爷趁热吃，今天的鸡汤里我特意多加了菌子。阿汤，我感觉这2天身上长肉了。长肉才好呢，你以前瘦得像竹竿，我看着都心慌。阿汤，我若是胖了的话，你会嫌弃我吗？这有什么好嫌弃的？你要是胖了的话，以后我就每天带你出去锻炼，刚好把你身上的8块腹肌练出来。我本来就有，你且好好摸摸。叶王妃何在？
叶王妃，我们老夫人说了，你今日借着永宁侯府的事赚了1万多两，算是捡了大便宜。哼，你若识趣，明日之内就把这10万两银子还回去，再亲自上门给晶晶小姐磕头道歉，老夫人便对你今日的胡作非为既往不咎。回去告诉那个老太婆，她算什么东西，也敢指使本王妃做事。这银子是侯府欠我的债，还回来是天经地义。你们在街上晃悠了一圈，做完秀了就想要回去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至于季青晶挑衅本王妃在先，还想让我道歉，她配吗？你给我等着，我这就回去禀报老夫人。赶紧去吧，陈虎，把这2个箱子给我抬回去喽，免得这小人带着一堆贱人来王府门口抢。是。老夫人啊，叶王妃她实在是太过分了。奴才按照您的吩咐给她传话，可叶王妃非但不听，还对着奴才大打出手。你看奴才如今这身伤啊，被叶王妃打的连腰都直不起来了。孽障！我们侯府怎么出了这么个粗鄙的东西？没了侯府撑腰，我倒要看看他在叶王府能嚣张到几时。迟早有一天，我要让纪云堂跪在侯府门口求我们原谅。公主特地登门拜访，所谓何事？你就是我三哥新娶的那个乡下私生女。公主远道而来，就是为了问这句废话。放肆！见到本公主竟敢不跪，永宁侯府真是一点教养都没教给你。本王妃确实没什么教养，毕竟在乡下，我只学过怎么打不听话的疯狗。谁不知道王爷府新进了个丑八怪王妃？要不是我母妃让我来，我才不想来呢。果然跟传闻一样，丑得吓人。怕是也只有我三哥这个瞎子能看上你了吧？你敢用这么烫的茶水泼本公主，本公主要杀了你！我管你是公主还是绿茶，进了我叶王府还敢嘴臭，本王妃就当是替你母府教训你。大胆！你竟敢对十公主不敬，你就不怕丽妃娘娘治你的死罪吗？你们公主言语粗鄙，比下犯上，辱骂皇兄皇嫂，丽妃要治罪，也该治你们家公主的罪。按照东陈律法，她该打10鞭子，罚抄100份皇室族规。你们要告就尽管去告。纪云檀，你算本公主哪门子的皇嫂？只要本公主不认，你就永远进不了这皇家的门。本公主收拾不了你，我就不信我母妃还收拾不了你。你给我等着，我会让你为今天的行为付出代价的。小样！母妃，你可要为雪儿做主啊！雪儿，谁把你欺负成这样的？母妃，还不是纪云堂那个贱人！你让我去瞧瞧他，他倒好，不仅泼了我一脸滚烫的茶水，还把我狠摔在地上。我现在浑身都疼，脸更是火烧火燎的。母妃，他实在是太嚣张了，根本没把咱们皇室放在眼里。你可一定要帮我好好的教训他。那个永宁侯府接回来的乡下女，竟有这么大的胆子，敢公然殴打当朝公主。雪儿，你老实告诉我，你是不是说了什么惹纪云堂生气的话，他才会突然对你动手的？我能说什么呀？我就只是如实骂了他一句丑八怪而已，谁知他就跟疯了一样发飙。他本来就长得丑，脸上有黑还全是斑，我不过是实话实说。雪儿，今日你受了委屈，等会儿派人去太医那里拿点上好的养颜霜回去擦擦，别留了疤。至于纪云堂那边，就交给母妃处理吧。敢动本宫的女儿，本宫也正想亲自见见她，看看她到底有几个脑袋。谢母妃。你去叶王府传话，
就说让叶王妃明日一早来宫里好好学学规矩。是，丽妃娘娘。王妃，快起床了！您今日可是要进宫见丽妃娘娘呢，这种事可耽搁不得。见个宠妃而已，又不是参加什么开国大典，有必要去这么早吗？成亲10日不闻不问，现在才来立规矩，看来这位丽妃娘娘已经给亲儿子判了死刑，那我倒要进宫去会会她。王妃，您看今天穿这件衣服怎么样？眼光不错，就它了。王妃，你真好看，就是您脸上的这块黑斑要遮吗？不用，本王妃今天是去学规矩的，又不是去比美，太扎眼了反而容易被针对。你把这胭脂收好吧，我先去找王爷。是。阿赫，今天是我第4次为你针灸了，你的眼睛有没有感觉舒服点？有的，针灸完后我的眼睛每天都热热的，很舒服。那就好，你脑里的淤血堆积太久，我多扎几次，感觉会更明显。阿赫，我今天有事出去一趟，你乖乖在家等我，我已经把陈虎留在院子里守着了。好，那阿唐你注意安全，本王等你回来。前面发生何事了？不好了，17皇子发病晕过去了，快去传太医！叶王妃，丽妃娘娘还在未央宫等您呢，您还是快随奴才过去吧，可别让丽妃娘娘等久了。你没听见里面说17皇子出事了吗？叶王妃，您又不懂医术，还是别来掺和了，快跟奴才走吧。聒噪！不好，是癫病！都散开，不要围着他，让空气流通。住手！你是什么人，竟敢伤害17皇子？放开！本王妃是在救他。笑话！17皇子的病情连众多太医都束手无策，你有什么本事救？要是17皇子出了什么事，皇后娘娘怪罪下来，你担待得起吗？耽误了17皇子的病，你担待得起吗？我们王妃很厉害的，请你们相信她，她一定能治好17皇子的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挡在我们面前！17皇子金贵之躯，岂是能乱碰的？再敢拦路，我打死你！好了，暂时止住了。本王妃的人，你们也敢动？桃枝，你先把这个吃下去，这个是止痛的。多谢王妃。17皇子在哪儿？太医，您终于来了，快帮17皇子看看，他刚刚被那个女人拿针扎了好多下，现在一点动静都没了。胡闹！老夫没来之前，你们怎么能让人给17皇子胡乱看诊？要是有个好歹，你们就等着被皇后娘娘扒层皮吧！17皇子只是睡着了，脉象稳健，并无任何发病之症，你们哭天喊地的成何体统？这不可能！太医，您是不是诊断错了？刚刚我们所有人都亲眼看见殿下抽搐、口吐白沫，这个女人刚才用针扎了殿下很多下，定是她做了什么手脚。求您再仔细给殿下把把脉吧。放肆！你是太医还是老夫是太医？老夫行医20余载，难道连人是醒是睡都分不清吗？简直是一群没用的酒囊饭袋！
你是皇后娘娘的人。正是，我是皇后娘娘身边的一等宫女，专门负责照顾17皇子的生活起居。你既然知道了，还不赶快给我让开！哦，既然是皇后娘娘的人，那就好办了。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你现在带本王妃去见下皇后娘娘，把17皇子的枕巾和本王妃婢女的医药费给结一下。你疯了吧！一个不知道从哪里冒出来的丑八怪，自称王妃也就算了，居然还敢大言不惭的去跟皇后娘娘要医药费！王妃，要不还是算了吧，奴婢的伤不碍事的，咱们别去惹皇后娘娘了。别怕，有本王妃在，谁也不能白打了你。这丑八怪既然主动送上门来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他。皇后娘娘最忌讳别人插手17皇子的病，看他到了凤仪宫怎么死。好啊，皇后娘娘可在凤仪宫等着呢，请吧。前面带路。我能说话了。皇后娘娘，17皇子出事了！奴婢今天带殿下在后花园玩，殿下突然倒地抽搐，吐白沫，怎么回事？就在奴婢去请太医时，一个自称王妃的女人冲出来把17皇子给弄晕了！快把二带来，给本宫看看！痛！你哪里痛？皇后娘娘，一定是那个女人刚才拿针扎了17皇子，殿下才会喊痛的。那个女人现在就在殿外候着呢，让她进来。臣妾纪云堂参见皇后娘娘。皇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。你就是叶王新娶的王妃纪云堂。回皇后娘娘的话，正是臣妾。听水仙说，本宫的儿子是因为你才哭闹不止的。他在说谎，明明是17皇子癫病发作，臣妾出手救了17皇子，何来打伤他一说？娘娘若是不信的话，17皇子胸口的针眼就是证据。刚刚在太医为17皇子诊过脉，可以把他叫来问问。你是仙女姐姐吗？我刚刚快要死了的时候，是仙女姐姐出手救了我。安儿，你说的可是真的？这位姐姐没有伤害你吗？没有，母后，儿臣刚刚头晕喘不气，是仙女姐姐给救了我，我就舒服多了。不过后来我睡着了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叶王妃，是本宫误会了你，多谢你出手救了本宫的儿子。你想要什么掌数，本宫都可以给你。皇后娘娘，臣妾救了17皇子，只是举手之劳而已。臣妾过来是有一事想让皇后娘娘为我做主。何事？在臣妾为17皇子施针期间，您的奴才打伤了臣妾的婢女，现在她整个人还是鼻青脸肿的。臣妾想为我的婢女讨要一个说法。不要怕，抬起头来，皇后娘娘会为你做主的。放肆！来人，将打了叶王府婢女的奴才重打50大板，分配到马棚去喂马，以后禁止再踏进未央宫半步。是。叶王妃，这是本宫的一点心意，还请你收下，就当是本宫感激你救了安儿的谢礼了。顺便再让大夫给你的婢女好好看看脸上的伤。那臣妾就多谢皇后娘娘了。只是臣妾还有一事不解，想请皇后娘娘赐教。叶王妃请讲。臣妾在给17皇子看诊的时候，发现他的病情发作得很奇怪，很像是刻意诱导出来的。
不知皇后娘娘今天上午给17皇子吃过什么东西？你是说安儿的病发作是有人故意为之？是也不是？从脉象来看，这个病情想要发作并不容易。臣妾怀疑是有人故意下毒诱导他提前发病。皇后娘娘，奴婢问过太医了，确实如叶王妃说的一样。皇后娘娘，应导17皇子发病的药物是一种叫做碎星草的毒，它倒进水里无色无味，但炼制出来却是白色粉末，很好辨认。你派人去负责17皇子日常起居的宫女住处挨个搜查，臣妾相信一定能找到一些蛛丝。嬷嬷，你亲自去水仙、水雾、水冰、水烟4人的房间搜查，若有什么异常，立马过来跟本宫汇报。是，奴婢这就去搜查。启禀皇后娘娘，这个是奴婢在水仙的床板下发现的，已经找太医验过了，确实跟叶王妃说的一模一样。好你个水仙，本宫待你不薄，你为何要下毒谋害17皇子？皇后娘娘，奴婢冤枉了，奴婢没有谋害17皇子，奴婢对17皇子的终身日月可见。是他，一定是你在陷害奴婢，还请皇后娘娘明鉴。大胆水仙，死到临头了还敢狡辩！这包从你床底下找出来的草药粉，你作何解释？皇后娘娘，这个东西不是奴婢的，是有人在陷害奴婢。你摸了那个药粉，手上必定有残留的药物，这个是3天之内是洗不掉的。而碎星草又可以跟醋起反应。皇后娘娘，您只要派人端一碗醋进来，让水仙把手放进去，只要水仙的手变黑了，就说明她3天内确实碰过这个药粉。沈嬷嬷，端一碗醋过来，本宫倒要看看水仙究竟有没有碰着碎星草的药粉。是。不要！水仙，真的是你！你竟敢害本宫的儿子！到底是谁指使你这么做的？没人指使我这么做，我就是嫉妒17皇子的身份比我高贵，嫉妒他每天生活滋润无忧无虑，想让他死而已。皇后娘娘，她在嘴里藏毒了。叶王妃，这次多亏了你，本宫才将内鬼揪了出来。若是再留他继续待在安儿的身边，本宫不敢想象他还要如何对安儿下毒手。举手之劳罢了。叶王妃，你既然知道这是癫病，也出手救了安儿，那可否有治愈癫病的法子？有是有，不过此病不是一朝一夕能够痊愈的，需要我每10日来为17皇子针灸一次，再配合上特制的药物来治疗，方可痊愈。那就有劳叶王妃了。若是安儿的病能治好，本宫一定重重有赏。多谢皇后娘娘。时间不早了，臣妾先行告退。奴才参见叶王妃。王爷已得知丽妃娘娘今日要召见您，心系王妃安危，特意派奴才来接王妃回府。回府？我还没见到丽妃呢。王爷说，丽妃娘娘那边他已派人去解释了，请王妃即刻回府。既然王爷有令，那本王妃便先回府吧。废物，都是废物！水仙竟然这么轻易就被纪云条揪了出来，还逼得吞毒自尽。娘娘息怒，好在水仙死前没把您供出来。本宫真是小瞧了这个纪云堂，传令下去，最近所有人都给本宫收敛点。是。水仙死了，又得重新筹谋。纪云堂，你坏了本宫的大事，本宫迟早要你好看。听说母妃要召见你，担心她会为难你，你没受伤吧？我没事，不过我今天偶遇17皇子，救了他一命，又去了趟凤仪宫，帮皇后揪出内鬼，内鬼已经畏罪服毒自尽了。宫中拨云诡谲，以后你要入宫，务必要多加小心。放心吧，阿赫，我可不是任人捏的软柿子。阿唐，
谢谢你愿意留在我身边，有你，真是本王此生最大的幸事。阿赫，以后不许再跟我说谢谢。好，往后不管发生什么，我们一同承担。